Hey, Mr. Boss, I wanna fight the title fight. 唐凯自从踏上万国军赛的擂台上，已经拿下一波6连胜的耀眼战绩，其中有4次是终结对手获胜，有近3场比赛全部在首回合获胜。如果用一句话来形容唐凯的战斗风格，那就是拳如霹雳，腿似狂风。2022年3月26日，唐凯对阵金财雄，此时唐凯刚刚杀入排名前5，而作为对手的金财雄刚刚 KO 掉前任世界冠军阮马丁，来到了排名第1的位置。赛前韩国人并没有把唐凯放在眼里，甚至放出1回合就终结比赛的话语。然而接下来的比赛却让所有人都大吃一惊，只用了不到1个回合就兑现了赛前的诺言。在 KO 男神面前，韩国战神终究被赶下了神坛。赛后，唐凯叫战现任冠军丹乐，他是世界上最令人兴奋的拳手之一。在万国军赛羽量级综合格斗赛场上，美国选手丹乐则是那个令人恐惧的大魔王，是元龙内战无不胜的现任冠军，其生涯全部胜利都来自于 KO， 职业生涯13场胜利当中，其中12场终结对手，1场降服获胜。丹乐初登国际擂台，他充满着爆发力，如同炸药般的拳腿就接连袭击 KO 苏尤苏夫萨杜拉夫。高潮踢，哇！直接爆头了！是89秒 KO 日本名将无脸男朴光哲。他的优势在于说距离的控制以及元龙的智商方面，他是比朴光哲更有优势的。但是不是真有这样的优势呢？还要通过比赛来看。是，看丹乐这个拳架放的是更低的，麻烦喽！一看这一拳打出来就知道没错有问题了。2分51秒 KO 日本名将高桥廖悟。去东京站我们看到了 Shuto 跟 Pancrase 2大日结束了，哇，结束了！以势不可挡的 KO 连胜姿态拿到了冠军挑战权。在面对现任冠军阮马丁的时候，丹乐在比赛初期落入下风，但是他凭借自己敏锐的嗅觉抓住阮马丁的破绽，并且阮马丁的统治结束了。2022年3月11日，万冠军赛新加坡室内体育馆，丹乐迎来自己的首场冠军卫冕战，迎接狮子杀手加里托能。这也是一场战力系选手 vs 缠斗系选手天花板级的对决。然而让所有人都想不到的是，本以为会是一场5回合的对决，却在第1回合就分出。在8月26日的万160中，唐凯将作为中国首位冲击万世界冠军的男子 MMA 选手，站上世界冠军战的舞台。如果取得胜利，那么他无疑将被载入中国格斗史册，为中国 MMA 发展历程添上浓墨重彩的一笔。大家觉得面对丹乐这位强敌，唐凯能否凯旋呢？欢迎留言讨论。喜欢格斗的朋友给个3连再走呗。